What's up？对，我现在已经中他，就是他有几个关卡会需要一些特别的道具，那这些道具在其他关卡、其他章节里面，所以说他的章节会变得就是比较需要衔接啦。我可能会先开这个章节，拿到道具再去把那个章节打完，还是这个意思。因为现在第二章鸟之争战是要钩爪，因为我们要逃。然后那一关要飞来飞去，然后要钩爪才可以启动关卡啊。钩爪在第三章，所以说我们得跑一趟。然后现在这边出现这个家伙，看到了。Lovely spaceship you have here. So, you know, I expected aliens to be more green. Hey, if you're looking to explore our planet, don't know how to identify relics. Oh, 又要讲话 How did you have this burger cushion relic for free? Yeah, for free. You can identify this relic at the podium. If you place them on the podium in the correct, if you're able to identify a relic, something great might happen. I've taught you everything I know about. 好，所以说这上面会有这个东西，你可以把它拼上去。我可以拼汉二，画出来，要不要画？哦，burger。然后上面就会有他的说，开了个奇怪的东西。我研究一番，我研究一番得出结论，这个做起来非常柔软舒适，唯一解释得通的是他们都是这个星球的椅子，所以才这么柔软。这个不是零食，我吃过，尝起来就快。What the？那明那么好吃的东西啊！刚好在25点，好吧。Shit，这是先这个，然后再这个。Yeah，奇怪的事情发生纪念品了。然后这边多一个。那裂缝我们全部打完再打。这个火车看起来。像是鸟类上班要做的那个微型版，可能这里有很多微型小鸟，不知道他们制作微型电影吗？我可没空来处理 迷你鸟类社会的事情，靠北、欸。然后我没有新的帽子了，所以我可以用这个帽子。Yeah，money，没有代币。好，我们去第三章吧，已经拖太久了。其实我发现按一下就可以了。我可能第一关打完就开收集吧。这一关大，这个章节大概是最麻烦收集的地方了，因为它的东西就是，它要跑那个墙嘛，你看这个围墙，这个墙打开之后，每区都是收集品，很麻烦。我们直接等那个就好了。好小，good。哎、欸、，She gonna bow. Oh shit! 按多久？
好吧。找到起，要按放大。哦，找到七月村庄，杀死烈火精灵，清洁契约生之井。如果拒绝放是钱啊，我想知道哎。啊！哎、欸、哎，盖、欸、总是把我杀掉了，王八蛋！啊啊啊！啊，重来了，干！欸、要再重新把它打爆一次。快，let me up。好，我看过，我看过。好，fine，我先签名，一直，我感觉格外空虚。Go， 全部溜过。那等下来解东西。那，还 sure about that？Oh, money. Yeah, money.Okay, sure, fine. 忘记怎么搞他了。好像不是这样。哎，找到这边有一个。No, 那个是收集品。
搞错，不好意思啊。这些都是收集品啊，我们等一下再回来处理他们。 对，好多收集品哦。他们好像还有，这边还有衣服，哎，有哎。啊。 他们想死，好吧？既然你要这样，那我只好成全你们了。哈！哈！哈！呵呵呵。 恐怖游戏，好吧，恐怖游戏，恐怖游戏，耶！ 送我了，也我没有这个了，耶！应该没办法打，好啦，应该可以把第二关系打一打，就不要在那边弄割色 ，OK？我们可以当水电工清一下，到了。 地下道。Nope。Nope。Yep。看这个东西没有？这都是我们需要的开心。不开心？告别走。哦，又回来。再来，我们是要嗨。 那我们要去这里吧？我的前世记忆还要到这里啊！哦，干！ 哦，没有，这关不用那个帽子，所以说可以过。有啦，可以啦。我刚刚想说好像没办法过这个区域，结果没事。哦，怎么办？
到底是这个箱子啊？我们需要找到球果，哎呀，球果，球果，然后点燃它，哎，干，呜呼，然后打开它，没错，有钩爪了，那就不要那么靠，耶、yeah. ！回答耶！二，怎么什么都没看到？哦、oh, ，水开始涨了。掉下来，然后这边要怎么过呢？哦，雨，啊，干什么？吓人啊！啊！哈哈哈！啊！还是被冲出去了吗？嘣！耶、yeah ！啊，被冲出来了！耶、yeah ！还蛮快的啊，这两关，这关打蛮快的，上一关比较久，要跑那流程，然后可以乖乖的去拿那个道具了。好，又有入侵。OK， 我们先看完入侵，然后再那个去找他一下。这集蛮快的啦，因为这一集它的本身的东西不多，重点是收集品很多。哪里啊？这里吧。哦，嗨。So, we meet again.My arch nemesis. What? You don't remember me? It's me, boss of the mafia. Remember? You blew me up in our little I'm without a body. I should be. You won't hand it over? Such nerve! I'll just buy a new body then. There has to be some poor soul out there who would be willing to trade. I may not look like it right now, but I'm well. Buy my map badge, and I will show you where you can find.刚好400，好，都再说吧。可以这样，可以这样，就不。